各位弟兄姐妹平安，兄弟姐妹平安，愿上帝赐恩赐福给你们，愿上帝赐恩赐福给你。我们同心祷告，那阿头祈祷。亲爱的主，与我们同在，保守所有的听的人得到神灵的恩典平安，奉主名求，阿们。我今天和大家思想的题目是在争光盼望中的喜乐。今天回到分享题目，在争光盼望中的喜乐。我们知道圣诞节快要来临，咱在圣诞节要来临了。我们知道来临之前有四个的降临节，咱知影讲，伫圣诞节来临有四摆的降临节。第一个降临节的主题是盼望。头一个降临节的题目就是盼望。第二个降临节的主题是道路。第二个降临节的题目就是这个道路。第三，这个降临节的主题是喜乐。第三降临节的主题就是这个喜乐。这是我今天和大家分享的这个题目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这个题目。那么第四个的主题是平安。第四个题目就是这个平安。我们感谢主，圣诞节快要到了。感谢主，圣诞节要来到了。时间过得非常快。时间过得真正紧。我们德兰礼拜堂将在这个12月20号庆祝圣诞。咱德兰礼拜堂要在12月20号来庆祝圣诞。来纪念圣子耶稣基督道成肉身来到世界上，圣子耶稣基督道成肉身来到世上，来拯救我们世界上的人，来拯救咱世界上的人，得到永生，咱得到永远活。我圣经告诉我们，自从人类亚当夏娃犯罪之后，在这里面，刚才讲，咱的始祖亚当夏娃因犯罪了后，违背了上帝的命令，伊违背了上帝的命令，人就严厉了上帝，人就了怎样违背了上帝，人的眼睛就瞎了，人的目睭痴迷了，看不见上帝真神的事情，看不到上帝真神的代志，人类对上帝，人类对上帝，好像认识又好像不认识，敢那是明白，佮敢那不明白，人只能在黑暗当中摸索。人只有伫个黑暗中会摸索，只有想象中猜测而已。伫个想象中，因去猜测，但是绝对缺少了绝对的把握，因欠少了迄个绝对的把握。因此嘛，许多人认识假神为真神，所以真侪人去明白迄个假真神。但是我照理来，照理来说，基督徒啊，也有很多对上帝的真理很肤浅。咱大概来讲，真侪基督徒，伊对个真理所明白真肤浅。那也是一件非常悲惨的事情。啊，一件非常难过的代志。我们和大家分享第一点就是，人远离上帝，人的心中的光景是不正常的。人离远了上帝，伊的光景就无正常。人的心眼瞎了，看不见自己的本相，因为伊的目睭已经痴迷了，伊看袂到本身的本相，更不认识上帝的真神，更加唔明白这一位真正的上帝。人心甘情愿在黑暗中摸索，人已经甘情愿的在黑暗中来摸索。人背叛了上帝以后呢，以自我为中心，人背叛了上帝了后，伊会以家己做家己的中心，所以人受到死亡的威胁，所以人受到死亡的威胁，如此受到这个受到魔鬼的权势的压制。所以受到魔鬼撒旦因的压制，人就失去了自由，人失去了伊的自由，人对他死亡也感到非常的害怕，人对着死亡也感到真惊呀。其实人犯罪之后，从亚当到摩西，死就做了王。所以对亚当到摩西，人都是安尼款死罪因的王。圣经告诉我们，连那些没有和亚当一起犯罪的，也同样受到死亡和魔鬼的威胁。所以圣经跟咱讲，亚跟亚当相像，只因为伊也受到死的威胁。人虽然离开了上帝，人虽然离开了上帝，但是上帝仍然爱世界上的人。但是上帝依然疼世间人。圣经说：“亚山芦苇，他不折断。”就是压缩浪费，伊无压断。江残的灯火，他不吹灭。要熄的灯火，伊并无吹灭。换句话说，上帝爱每一个人。
换句话讲，上帝疼惜每一个人。所以，上帝在主前700多年。所以，上帝在主前700多年。就叫先知以赛亚预言。所以，叫做先知以赛亚预言。当人类在这样情况之下，他要差遣他的儿子来到世界上。人就是按你讲，差遣上帝差遣的子来到这世上。不管还没有，意思还没有来到世界上的时候。等伊还未到世间的时阵，人的心中的光景是非常的不正常。人伊心情、心内伊的光景是无正常的。好像是山蛙一样的。就亲像一只鸡腿的蛙一样。好像是山冈一样。亲像这个山冈一样。弯弯曲曲的。就是迄条路是弯弯翘翘的。高高低低的，乖乖乖乖，这个是人一犯罪之后，一般的心情的不正常。就是一般人一犯罪了，一直看的心情都是安尼未正常。什么叫山洼呢？什么叫做山坑呢？特别是人的欲望难填的满足，就是讲贪得无厌。人一心中会有想要买物件，永远提袂完，就是讲伊贪心，永远得袂到满足。山冈就特别指定人目空一切，心高气傲。这山冈就亲像讲，人伊无目睭看无一切，伊就看骄傲的目睭。指人的心狡猾奸诈。人的心来狡猾，来狡猾，知而不知。去而不知，伊知影，你将伊放下。诡计多端，伊诡计多端。高高低低的，伊乖乖乖乖。就人心随心所欲，起伏不平。就是随着伊家己意思，所以伊的心情起伏不定。我们的心不但不像上帝，不但伊心无向上帝，人类的心仍然背叛上帝。人的心犹原的背叛上帝，不顺服上帝，伊无要顺服上帝。这个是世人对神犯了最大的罪。这就是世间人对上帝犯了最大的罪。因为人背叛上帝，伊人背叛了上帝，不顺服上帝，伊无顺服上帝。但慈爱的上帝，但咱主爱的上帝，他不让他所创造的人受苦。伊无要让伊所创造人受苦，他也不让他所做人永远离开他。伊也无要因为伊所听人永远离开伊。他也不让这个他所做人在黑暗当中敬拜假神。伊也无要伊伫个黑暗中永远去拜迄个假神。他也不让他所做人在死亡幽谷当中过着痛苦的生活。伊也无要伊所拯救人伫死亡罪恶中间过着痛苦的生活。所以上帝再一次的预言临到以赛亚。所以上帝搁一摆将伊的预言临到以赛亚。提到上帝要给人类救恩。因为提到上帝和人类的救恩。他的独生子耶稣基督要降生。来到世界上，伊的独生子耶稣基督将要降生伫世界顶，是以马内利道成肉身。以马内利道成肉身。上帝给他耶稣基督的任务是很重要的。耶稣基督和亚伊的心的任务是很重要。他要传福音给贫穷的人。伊要传福音给送穷人。这个贫穷就是心灵的贫穷。这个送穷就是伊心灵的送穷。要医治伤心的人。就是要医治遐伤心的人。是没有希望的人。遐无希望的人。要报告被掳的这世上。要报告遐受掠的要得到超棒。以及被囚的也去监牢。要被让遐被囚的通脱离这个监牢，就说明了上帝要带给人类的自由。这就说明了上帝要带给人的自由。报告上帝的喜年，包括上帝和咱的喜年，就是耶稣基督来到是做我们人类的救主。耶稣基督会来到做咱人类的救主。还有耶稣基督来到世界上要安慰一切悲伤的人。耶稣基督来到世上，要来安慰遐受伤的人。不要再受到魔鬼压制。无要再受到魔鬼的压制。不要再被魔鬼这个威胁。无要再让魔鬼来威胁。那么是那耶稣就要赐人用的华冠。
伊要赐予咱人有华冠，啊，喜乐也好，就是喜乐的自由，赞美伊，也够俄罗的山，啊，也还有西安悲伤的人，就是讲西安悲伤的人都得到上帝的拯救，西安也悲伤的人通得到拯救，做了上帝子民。做了上帝主民，在上帝国里面有上帝的身份和享受了上帝的恩典。在上帝国中有上帝所属的这个身份。因此啊，我们相信真神来到世界上。所以，咱相信咱的主真正来到世上，使我们享受到上帝给我们这个救恩之乐。让咱享受上帝赐予咱迄拯救的喜乐。正如保罗在帖撒罗尼迦前书第五章十六到十八节说，就像啊，在帖撒罗尼迦前书保罗底下所讲，你们要常常喜乐，恁就要常常喜乐，不住的祷告，无住的提祈祷，凡事谢恩，凡事来谢恩。这几句话非常安慰了我们。这几句话给咱真大的安慰。常常提到是以上帝的圣功为乐。常常喜乐是以上帝圣功为快乐。不住的祷告就不断的仰望上帝。无停的祈祷就是讲，咱要无停的仰望咱的主。以上帝交通来往而祷告。你跟上帝来往交通。凡事谢恩。咱凡事都要谢恩。就是我们凡事知足。凡事咱要知足，我们一切都是上帝所供应我们的。咱的一切是上帝所供应，所以我们享受到神丰富的恩典。咱要享受上帝遐丰富的恩典，所以我们必须要凡事谢恩。所以咱凡事都要谢恩。上帝让我们神知道，上帝让咱世界人他的救恩，他的救恩，伊的救恩，就是耶稣基督本身受的，就是耶稣基督伊的本身。耶稣基督他是光。耶稣基督，伊就是光，他是世界的光，伊就是世界顶的光，也被称为是真光。所以咱称作真光。光焰来到黑暗当中，这个真光要来到黑暗中，他要选一个人出来，伊要选一个人出来，作为上帝的真理、真光的出口，要选择这个真理、真光的出口。这个人就是施洗约翰。这个人就是施洗约翰啊！我们感谢你，施洗约翰出来是预备主的道。施洗约翰伊出来就要准备主的道，修之子的路，伊要修的主的道，好让主的道平坦顺利的。后边主的路是平坦，是平坦，搁顺利的。来，主耶稣基督很顺利的进到人的心中。耶稣基督真正顺利的来到人的心中。住在人的心里面，伊要徛伫人的心内，永远与我们同在。伊要永远跟咱三个地，所以我们心就变成了正常。安尼，咱的心态就变作正常。我们感谢上帝，感谢咱的上帝。第二方面，我们讲施洗约翰为真光做见证。第二，咱讲施洗约翰为着这个真光，伊来做见证。约翰，施洗约翰是上帝。所差来的，施洗约翰是上帝所差遣来的。圣经说有一个人从上帝那里差来的。我圣经讲有一个人对上帝遐差遣出来，名叫约翰，伊的名叫约翰，所以就是施洗约翰，就是这一位的施洗约翰啊。施洗约翰出来是为真光做见证，施洗约翰也出来，就是为着这真光要来做见证。他为悔改人施洗，伊要让悔改人来施洗。他本身并不是真光的源头，伊本身并不是这真光的源头，他只是反映出上帝的真光，伊只不过是反映上帝的真光，只是人类的方向，这是人的方向。施洗约翰以洗礼来表现他们悔改的标志。施洗约翰为因洗礼，就是讲表示因的决志。施洗约翰与众人不同的地方，施洗约翰甲一般人无同的所在。虽然上帝给他这么大的使命，虽然上帝给伊这么大的使命，他从来不自高自大，但是伊从来并无自高自大，反而他非常顺服上帝。
但是伊更加顺服上帝。他知道他在上帝，上帝给他有独特的使命。伊知影讲，伊是上帝面头前是特别的，是特别的使命。这使命就是顺服耶稣基督要来。这使命就是顺服耶稣基督要来了。所以他成为耶稣基督的先锋。所以正对耶稣基督的证明的情况。从外表来看。对外面来看，世界上是个没有权势的人。使徒约翰一边没有关系，但是他所讲的，人家都非常的害怕，不敢拒绝。但是伊所讲的，人唔敢去拒绝，人无要去讲无信任。而且他的所讲的话感动了许多人。伊所发出的言语来感动真侪人。为什么？因为他所讲的话是真理。因为伊所讲话都是真理啦。带有上帝的权柄，伊带着上帝的权柄，向人挑战，伊向人来挑战，人要离开罪恶归向上帝，人就要离开罪恶来归向上帝，表示他人这个是得救，表示讲这个人是有得救，许多人就回应跟从了施洗约翰，所以真侪人会回应来跟随施洗约翰，他仍然没有把他自己当作一个很厉害的人。伊无将家己认为伊了不起，他就是说我为真光做见证。伊只不过讲我为着这真光来做见证，感动了许多人。伊感动真侪人，为个受洗的也很多人，受洗人也真侪。但是也有一般人拒绝施洗约翰所传的信息，但是阁有一挂人来拒绝施洗约翰伊所传的信息，比如他在希律王的挑战。比如讲，伊甲叙利王的调解，他叫叙利王承认他的罪，伊叫叙利王来承认伊的罪，因为叙利王做了一件不合法立法的事，因为叙利王伊做了真多不法的事，他娶了不合法的妻子希罗底，所以伊娶了不合法的妻子，所以希罗底成为叙利王的这个对敌，所以这希罗假罪是叙利王伊的对敌。最后呢，施洗约翰被希罗底砍头。最后，这施洗约翰被人来害，将伊的头来斩落。虽然施洗约翰死了，虽然施洗约翰已死了，但是他所传的信息永远不能够仔细。但是，伊所传的信息永无错，还是继续宣传出去。伊继续会流传出去。施洗约翰强调自己他不过是上帝的仆人。伊施洗约翰伊本身强调讲，伊是这耶稣的仆人。但是总是有许多人，尤其是法利赛人。但是真多人，特别是这个法利赛人，就问施洗约翰你是谁？来问施洗约翰讲你是谁罪呢？施洗约翰很希望他们能够认识，和问耶稣是谁。所以施洗约翰只要愿意进来问耶稣基督是一罪。施洗约翰认为人呢对他的误解。施洗约翰伊认为讲人对伊的误解。为什么呢？为什么呢？因为当时犹太宗教当中有一派非常严谨的教派。因为当时伫这块的因的教里面有一块严真严格的教派。就是爱斯尼派。爱斯尼派。他们施洗。应该去施洗，该去洗水，是为着洁净的缘故。为着是要洁净的缘故。如果外邦人要加入犹太教做信徒的话，那是外邦人要加入因的派中来做因的信徒，必须要受洗。因的确就要受洗。因此，施洗约翰施洗啊，这个法利赛人以为啊，他把犹太人当作是外邦人。所以当施洗约翰的施洗，伊就当作讲，耶稣施洗的是外邦人。不过约翰威斯里，约翰施洗约翰也盼望他在行这件神迹、这件事情的时候，让他了解他不是这个缘故。所以施洗约翰认为讲，当伊在行这件事的时候，伊并不是为着这个缘故，还是表示悔改的意思。但是表示讲，因悔改的意思。只有上帝的儿子，只有上帝囝，才能赦免人的罪，才能赦免人的罪。因为他有权柄，因为伊有权柄。他也，因为他们就他就在我们中间，
因为伊就伫咱的中间。可是你们不认识他。只不过你唔认识伊。我要用水洗礼，他要用圣灵和火给你们施洗。我是用水给恁洗的，但是伊是要用火给恁洗的。我就是为他携带，我也是不配。哇，那是讲甲伊提话带，我是不配。这个事实上非常的谦卑。使徒约翰伊真啊谦卑。使徒约翰，刚才我说是耶稣基督的先锋。所以拄只咱讲，使徒约翰是耶稣伊的前锋。他的任务是领导人会来归向上帝。伊的任务就是来带人来归向上帝。他预备一条路，使耶稣基督进到人的心中。伊要准备了一条路，要让人进入到耶稣的家里。让这在黑暗中的人能接受到真光。和家在黑暗中的人能够接受这个真光。啊，这叫上帝的救恩。带着上帝救恩，成为上帝国度的子民，成为上帝国度的子民。这个是神给我们人类的恩典，这是上帝给咱人类的恩典。也是使徒约翰所负责的使命，就是使徒约翰伊所负责的责任。使徒约翰忠心受托，因为一生来受托，在生在地上的生活的时候，他一生侍奉主。在地面上生活的时候，伊一生来侍奉主。第三点，我和大家来思想一下。第三点，来大家思想。就先有真光照亮，照亮。特别有真光来照亮，才有盼望的喜乐。才有盼望的喜乐。我们知道主耶稣就是真光。咱知影讲，主耶稣就是真光。要照亮一切在黑暗中的人。伊要照亮一切在黑暗中的人。因为我们都是罪人。因为咱拢是罪人，我们都在黑暗当中，咱拢是伫黑暗中，受罪恶魔鬼的控制。咱伫黑暗中受到魔鬼来控制掉。我们如果没有耶稣的话，咱若无耶稣的话，我们实在非常的可怜。咱实在非常的可怜，因为我们的眼睛，属灵眼睛都瞎了。因为咱少年的目睭拢痴迷啦，看不到人生的对象，咱看不到咱人生的方向，也看不到我们自己生命的价值，也无看到咱家己活命的价值。我们好像人生没有目标，就是咱的人生全无目标，没有盼望，咱无盼望，我们真的很可怜，咱家己真就可怜。比如我们在信仰上的黑暗。比如讲，咱的信仰里面的黑暗。耶稣和撒玛利亚人谈道的时候。耶稣甲撒玛利亚人在谈道的时阵，谈到这个活水的问题，因所讲到这活水的代志，主耶稣表明他能够给人活水。主耶稣表明讲，伊通予人活水。是这个妇人呢，很盼望能得到这活水。因为这妇人，伊所盼望要得到这个活水。他也相信耶稣能够给他活水。伊也相信讲，耶稣通予伊这个活水。但是耶稣基督看出这个女人心灵里面是黑暗的。但是耶稣看透这个妇人，伊心内是黑暗。隐藏着许多的罪过。伊隐藏了真多的罪过。耶稣关照他。耶稣的真光要光照，他就认耶稣基督是先知。伊信耶稣是先知，并且他信耶稣，他信他祖宗的所敬拜的神。伊要相信伊祖宗所相信的迄一位，所侍奉的神，所侍奉的神。他非常的热心，伊非常热心，来敬拜上帝，来敬拜上帝。可是在信仰上来说。在信仰顶面来讲，他一边敬拜上帝，一边犯罪。伊一边来敬拜上帝，另外一方面伊在犯罪。其实他没有用心灵和诚实敬拜上帝，因为伊实在是无用心灵甲诚实来敬拜主，所以他得不到喜乐。所以伊得不到喜乐。第二方面，就良心上的黑暗。第二方面，在良心顶伊的黑暗。耶稣在别斯大的池旁。耶稣在别是大的这个基地医好了一个38年的瘫子，伊医好一个38年患水的人，许多人都为他欢喜赞美上帝，真侪人为着伊欢喜来俄罗斯。但是耶稣所行这个神迹，刚刚是在礼拜日，刚刚是在安息日。耶稣伊所行这个神迹，拄好伫个安息日。犹太人看见这个被医好的。就对他说，
所以犹太人看到这个予伊好的，就对伊讲。他说：“你知道吗？在安息日不可拿着日子走来走去。”你知影无？在这安息日，你袂通拿着这个桶啊，安尼看你行来行去。并且为了这件事情，他要想逼迫耶稣，要他杀害耶稣。所以为了这件事，因要逼迫耶稣，要来杀害耶稣。啊，这一群的良心是何等黑暗！这一群的良心是真啊黑暗。他们只会幸灾乐祸。伊只晓拿刀甲落笑伊。心中嫉妒。伊的心中咧怨毒。把这个良心蒙蔽了。伊将伊的良心甲伊。于是显不出良心的功效来，伊显不出伊良心的功效，除非得到了耶稣基督，除非因得到耶稣基督，除非耶稣的真光进到了他们生命里面，除非耶稣的真光入到因的心里，他们才会看到自己的弱点，安尼伊才看到家己，他们才能够信耶稣基督，才有盼望喜乐。安尼，因只要来信耶稣基督，因才有这个盼望。第三点，我要讲的律法上的黑暗。第三方面，在律法顶的黑暗。法利赛人和文士。法利赛人甲文士。他是宗教的人物。因是宗教的人物。他了解宗教。因了解了宗教。但他却用宗教来定人家的罪。但因用宗教要来定人的罪。他们自己却是枉法者。伊人家是犯了这王法者。啊，他在律法上是个黑人物。伊伫律法顶，伊是黑人物。他把一个真正行淫的时候的妇人抓走。伊将一个犯罪妇的人给抓掉。带到耶稣的面前。伊带到耶稣的面头前。对耶稣说。对耶稣讲。主耶稣。主耶稣。按照摩西的律法。按照摩西的律法，这个女人正在行淫的时候被抓。按照这妇人，伊在行最歹的时阵，必须要用石头打死她。的确，就要用石头给钉死。那么你怎么处理呢？伊问耶稣讲：“你要怎样处理呢？”耶稣说：“可以，也不行。”耶稣伊讲：“贪也袂得。”不可以，也不行。伊讲：“唔贪也袂行。”因为这一般的人呢、啊、是。要借着这样来抓耶稣来把柄，要控告耶稣。因为这一群人，伊是要抓住耶稣的把柄，要来控告耶稣。耶稣说：“你们中间谁是没有罪？”反耶稣来问因讲：“恁中间一罪是无罪人？”谁是可以拿石头先打这位妇女？安尼，倒一位就通拿石头先来钉这个妇女。所以耶稣继续在地上画字。但耶稣结别。涂骹来围伊。那个时候，从老到少。彼时，伫现场中，对老甲细，一个一个都走出去了。安尼一个一个就离开去啦。就剩下这位妇女和耶稣基督在那里。伫村落，这个妇女人甲耶稣伫个现场。耶稣说：“他们在哪里？”耶稣来问讲：“家人伫倒落咧？”他们妇女说：“他们都出去了。”啊！你妇女答回应讲，因拢行开啦。耶稣说：“你回家吧。”耶稣对伊讲：“你回厝吧。”我也不定你的罪。我也不会定你的罪。那从此以后不要再犯罪。耶稣对伊讲：“你对他了哦，妇女听了，犯罪。”妇女听了这句话，心中是何等的安慰，何等的平安。妇女听到这句话，伊心中何等的安慰，何等的平安。那么会谈你的黑暗。回转来的黑暗，耶稣医好了一个生来是瞎眼的。耶稣伫回转来医好一个是出世就是痴迷的。犹太人本来要为他欢喜快乐。犹太人为着伊欢喜快乐，应该要互相的来赞美上帝。为了互相来阿罗上帝。但是因了这个瞎眼的信了耶稣。因为这痴迷的信了耶稣，这些法利赛人呢、啊，就把这个瞎眼医好的瞎眼赶出会堂。就假法利赛人就从将这个目睭医好的人给赶出会堂。我们要知道，会堂是要教训真理，教导真理。咱知影讲，伫会堂内是要教导真理，敬拜上帝的地方，来敬拜上帝所在。这犹太人不但不敬拜上帝。犹太人伊不但无敬拜上帝，反而赶出去，
反倒转来将伊把圣洁的圣殿变成了这个他们作恶的地方。反倒转将这圣洁圣殿变作因最怕的所在。把耶稣基督当为是个罪人。将耶稣基督当作是一个罪人。因为他们不信耶稣基督是上帝的儿子。因为伊无信耶稣基督是上帝的子。我们看到这样很可怜。咱看到这一样是真的可怜。像这样的人如果没有悔改，只有这一般的人，因若无悔改，没有得到主的关照，因若无得到主的光的光照，他们一生是忧忧愁愁的过去。安尼，因的一生都是忧忧愁愁的。是一个可怜的人。这一个可怜的人。还有，当耶稣基督来到这个拉撒路的坟墓前，等耶稣来到拉撒路伊的坟墓前，拉撒路已经死了四天。彼时的拉撒路已经死了四日。在人看来是没有绝望的。等人看来，伊是无有盼望的。因为人看到坟墓就是没有绝望。因为等人看到这个坟墓，就甲你讲，伊无有希望。耶稣基督还没有叫拉撒路出来的时候。因为耶稣基督未曾将拉撒路给叫出来。拉撒路的生命是黑暗的。彼时的拉撒路的生命是黑暗。我们从这里要我们来自省一下。别这一点，咱要来注意。我们虽然活在世界上，咱虽然活在世界顶，我们是否是行尸走肉？咱是不是行尸走肉一个死人？如果我们灵里面的生命死了的话，还是咱心内迄个灵死去啦？肉体的生命虽然活着，这肉体活命虽然是活着，但我们内心一定是一个黑漆漆的。但是咱的内心就是乌乌暗暗。若不是耶稣基督给我们的复活的生命，那不是耶稣给我们这个复活的生命，给我们重生的生命，给我们重头新的生命，给我们得胜的生命，给我们得胜的生命，使我们得到上帝的恩典，给我们得到上帝的恩典。我们正好正如像拉撒路一样在坟墓里面，那就亲像拉撒路一点。我们求主帮助我们，求主来帮助咱，让我们能够真正的得到主的恩典，好咱真正通得到主的恩典，得到主的正光，咱得到主的正光，使我们有盼望的喜乐，好咱有盼望的喜乐。各位弟兄姐妹，兄弟姐妹，我们知道正光盼望中的喜乐是非常的重要。咱在讲在正光中的盼望是真正重要，因为如果没有耶稣基督，我们心里面是不正常的。那是咱无主耶稣，咱心内是无正常。事实上，为主为正光做见证。事实上，为主为正光来做见证。有了正光才有盼望。有了这正光才有盼望。刚才我所提的这个生命的黑暗、会堂的黑暗等等，都是从幽暗福音里面拿出来的。如像咱所讲所谓正光，这黑暗，拢是幽暗福音里面所提到的。用。各位弟兄姐妹，兄弟姐妹，希望你们能够领受主的真光。兄弟姐妹，希望你拢能领受这个真光，在人生过着一个喜乐的人生，在咱的人生中过一个喜乐的人生。借此，我要恭祝大家圣诞快乐。也只要恭祝大家圣诞快乐，祝恩满意，咱的祝恩满意，新年进步。新年进步，蒙恩蒙福，蒙恩蒙福。阿门，阿门。我们同心祷告，来阿头祈祷。亲爱的，我们感谢你，主啊，你是真光，照在人心，照在人的道路上，你永远住在我们心中，做光做主。我们感谢你，求主将你的话存在我们里面。我们将祷告奉主名求。